迎收睇曲线音乐节目《劲曲金曲》，我系李君雅。事不宜迟，即刻为你揭晓本周劲曲金榜。方力申同邓丽欣分手？吓、啊？点会咁噶？冇可能噶！你哋散咗，咁我哋点啊？啊！第十位新上榜，特登散，主唱邓丽欣歌迷。唔系让我你两只衰嘢特登散，交在我门内来回痛哭中食饭。好报无奈好受，我十分想喊，信好好恋爱唔会散，你有我冷。多等呢位超人为正中间而战，地球的和平先至得到捍卫咋。第九位继续黄先生的《中间超人》的主题曲。梦悠悠，蓝悠悠 ，left 一只 ，right 一只 ，left 一个 ，right 一个，猜身手。边倾边砌后，又继续分手。面对学生哥诚恳的请愿，吴局长在车里面玩电话表示敬意，这个画面得到全港市民大赞，他都说要唱出这首低头族族长之歌送给自己。第八位新上榜，誓要低头，吴局长。谁人搞我，屈我窒我，逼我在房车坐，那学生哥可以开拖，不要 touch 架车咯。凭住一句 I can fly one day， 六八九已经成为全民公认的幽默大师。呢位台湾歌手都要继续送上呢首歌向佢致敬。第七位巴打，你真系好黑色幽默，讲谢伦。幽默，你比我高二十倍。说应该黑白配，我见识到你更为你上榜三周，再升三位。到底呢班港女是怎样呃 reaction 的呢？第六位港女时代的 No Angry。 By your two affair， 让你过一节，总用必用墨字，从容用 emoji。 有建筑商在天水围非法倾倒泥头，警方昨天终于果断出发了，是拉走清走泥的人，实在太过分了，泥头这些这么珍贵的宝物都偷。新上榜第五位渡泥，许仕文。愿可渡你脚下那堆烂泥，泥果到气抽弹碎的神，最矜贵别轻视我，变卖这种烂泥，泥跟住我，我就会踏着发达的种子。曾主席同长议员，一个做圣诞老人，一个做佢只鹿。咦，真系好嘻嘻啊！今个星期微跌一位，第四位波兰密友，主唱傅荣。怕黎云七三，你自问我可都不打佢面。认定那夜有 BL 前面，实系有做过喺当地酒店。自从六八九提出咗 lunch hour 游水呢个 idea， 本港一众极限运动员都争住响应。听讲奥运都考虑加入20分钟四式混合帆船泳呢个项目啊！本周季军歌 Victory 海港，游泳勤。从小喜欢力心，陪他争个老王。从不喜看食物，游水可以健身，泥冲冲我身湿，歌堂也歌堂先要热身，揈下头揈下尾胸脯热身，一落水双手竞争。特首同特首夫人，一个叫人 lunch time 游水，一个叫人在屋企种菜，真系好体贴民生嘅啫，你哋。本周亚军歌新上榜，菜回家，梁唐欣怡。菜我跟相当好戏，有一种菜来学我，我种在我的天堂，任你跟公屋好宽，种起窗台，人类要慢慢食有机的菜。今日歪文送一首《给十年前的我》俾之锋，我哋都准备咗呢首歌送俾今日仲喺度写繁体字嘅你同我。本周冠军歌《给十年后写简体字的我》，
主唱薛小琪 ，@ 泛浪儿童合唱团。这十年来学过的字，能令你无悔骄傲吗？那时候放低了正体字，没有被动摇吧？克服和无敌已出现，颜值也还算不赖吗？旅途上有鸡翅无鸡翼，又有用微博出 post 吗？挂住吗？你平日有偷偷写下政治吧？当初 dictionary 在吗？不疯不会磨钝了吧？